好，我们讲到第一岛链现在发生了什么事情？来看看，这个正有大戏在发生。俄罗斯的舰艇呢，到了日本海这边来做军演，发射的是天王星的巡航导弹。那俄罗斯国防部他们的讲法就是这个就是我们平常做的这个军演啊。可是他发射的这个巡弋飞弹，当然这样日本就会整个跳起来，想说发生什么事情？为什么你又要来到这个地方，在我家门口在做军演？这不是挑衅吗？好，不过呢，在南海这一边也有事情，这个是菲律宾跟澳洲现在要加强军事合作。那中方呢就开始在讲了，菲律宾在南海上面根本就是侵权挑衅，但是菲律宾的说法是说呢，中方你现在已经是把你的快艇加上了武装，加上了装备，然后前进到仁爱暗沙。你要知道仁爱礁这边有一个搁浅的军舰嘛，可是呢，中方因为双方都认为那是它的主权范围，那菲律宾就觉得说呢，你中方船只还有带武装的靠近我，你这个是在威胁我。那中方这边就在讲说，你根本就是蓄意来碰瓷，来挑衅我。这一次呢，其实在双方你来我往之间，大家就看到还是有很多各说各话的地方。而另一个呢，则是你看到在第一岛链，这是我们目前所讲的第二岛链出现了中方的船舰军演了，这是包括了山东号，还有包括了辽宁号，两边一起到了第二岛链来做起降各种的联合演训，第一次突破第二岛链。专家的讲法就是说呢，他已经走出证明自己是蓝水海军，要往黑水海军再走去。那某种层面也告诉美国，你想要来干扰我第一岛链这边的秩序，那可能会更加的困难了。那频繁的也在南太这边进出，那所以呢，这个有行内人专家啦，就直接讲，你以为人家去看企鹅哦？当然不是去看企鹅，这只是要告诉你，我不是只是往我外走而已，我往南走，我的势力范围是慢慢的在扩大当中，而且是稳健的在前进当中。其实现在对于美国来讲，他最忧心的是他在军备赛当中会不会落后。毕竟呢，中方出到了6代机，中方的无人舰、无人机、无人蜂群。那个真的是会让美方这边有点忌惮，所以呢，他们现在就要求无人载具系统要有先进的技术，明定8大能力，希望他们能够继续主导未来的战场。而且呢，他们也相隔35年在采购钴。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过往呢，可能对于这一些稀土，它没有那么大的一个意识，我需要大量采购来做战略储备，但是在这一波下来，发现有些东西会被卡脖子之后，决定要扩大战略储备需求了。那另一件事情则是，他也看到了，在这一回的93，很多人都在关注的就是什么时候会有一些新的军事设备，那是在哪一些层面？然后就会发现海陆空其实通通都有。最新的一个是什么？是高速直升机，说外形呢很像未来攻击侦察机计划里面的直升机，也就是所谓的 S97突击者高速直升机就是这一台。这个呢是在之前有一个鱼鹰很像鱼鹰的那一台之后，又在一个很像美国的直升机 S97呢，其实2005年的时候有试飞过，然后呢好像就也没有在后续的量产，是不是还在继续做调整还不清楚。好，可是现在呢，中方这边出现了一台跟它很像的直升机，然后呢，这次阅兵还会看到歼35A、歼35，还有歼15T，以及呢会看到的空中预警机600等等新的机型之外，你也看到东部战区这边他们要做的什么样的练习？是海军的航空兵跨昼夜历任，也就是说呢，他在整天是全天候24小时的在做这些起降，然后他们要做到什么？就是告诉你，我随时等你来，我随时能够作战。美攻之间的对抗不是只是在陆海空，还有外太空。来带您看到的是神秘的太空飞机，美国的 X-37B 升空了。大家说是不是在为金球？就是那个川普一直说会让美国再次伟大，会完全的保护美国那个金球来做测试呢？目前还不知道。而这是他第8次的任务，中国有被点名说就是他的一个主要挑战。另一件事情呢，则是中
中方。中方现在其实有很多的这个包括卫星等等的发展是来自于民间，这个叫做 Galileo 在太空中再次推出了低轨卫星，强调什么？强调说呢，他们现在已经把11颗的卫星发送到轨道，今年年底希望可以发布72颗的卫星，甚至在极地地区之外，它也要提供的是全球数据的覆盖率。也就是因为卫星嘛，数量越多，它能够看得越清楚，它能够给的资讯更加的全面了。所以回过头，我们就想要请教一下彬哥，你要怎么样来看韩国？俄罗斯这一次呢，再一次来做军演，但是也很故意啦，他就直接到日本家门口，然后给你发射了天皇星。其实俄罗斯在俄乌战争这几年，时不时就在日本那附近做军演。对，那我觉得他这个就是展示出第一个，你不要想要趁我在西边忙的时候，你东边这边来给我蠢动。那再来也是展现出他除了俄乌战争之外，他还是有余力应付，有量能。对，你这个不管是美日也好，你们对我的一些挑战，那只是俄罗斯毕竟他的海军更新的速度也非常缓慢，所以他现在能够演示的大部分都是一些比较久以前的东西，新的东西就比较少出来。所以我觉得这也是俄军自己要去加强的。那至于在南海这个地方，就是上一次3104中国大陆的船头撞烂之后，对，那我早就说了，他一定会更加强在这一个地带的一些相关的动作。果然现在连这种突击小艇啊，然后其他的舰艇也都出来了。我觉得菲律宾如果决心要跟中国大陆玩这一个碰瓷游戏，那就是让中国大陆更加快它在南海的整个建设。他会把基地建得更大，然后会在那边派遣更多的船只，这样对菲律宾真的是一个比较有利的局面嘛？因为你迫使中国大陆把更多的资源投注在南海，其实以菲律宾这样的国家，你恐怕很难去跟他竞争哦。这个我一直觉得这是一个不智的发展方向，但是菲律宾显然在美国的怂恿之下就这样做了。那老实讲，中国大陆早就已经突破第二岛链，你看他现在去往2极去发展，为什么？因为他本来过去，因为他海军实力不足，所以当然就只能局限在近海地带。那现在他已经有这么多的航母跟这么庞大的舰队，他当然要到全世界各地去巡弋。那一方面，他大概就是先去熟悉各地环境，他要去收集水文资料啊，相关的这些资讯啊。那久而久之，他要的目标是什么？他就是要具备在全世界任何地方，他都具备优秀的作战能力。这就是他必须要去追求的。美军过去有这样的能力，但是现在美军还有这样的能力吗？因为美军这几年内缩的很厉害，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现在就是在跟美国比拼这一块。那当中国海军在全世界各地出现的踪迹越多，那当然美军遭受到的压力就越大。那美军大概相应的也必须要做出一些反应，但是现在的美国还有资源去做这样的事情吗？这个就要看美国到底准备在国防上面要再投注多少的资源呢？那当然，美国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稀土方面的这些东西，对，所以他也一直在希望自己能够不对中国大陆卡脖子，所以他也陆续宣布了一些，包括投资稀土公司啊，或者是去做一些相关的储备。可是一个根源的问题还是没办法解决，就是稀土，美国其实也很多，但是问题是你没有提炼的能力，你什么样时候才能够把提炼能力创造出来？恐怕不是10年5年可以做到的事情。所以美国如果没有决心做这件事，他在稀土这一块永远会被中国卡脖子。好，其实我们在讲军事哈，两边在比拼的时候，不只是比技术到底谁比较先进而已。小健讲量能这件事情其实也很重要，就是你到底有多少人量，不只是人，还有包括你的军舰啊、你的飞机等等的数量跟后续的提供。我们讲说这一次的庆祝抗战胜利80周年的9月3日阅兵啊，那现在有很多的装备秀出来。那另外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也就是中国大陆的14-5计划要在今年收官，所以我们会看到非常多的装备。刚刚主持人所秀出来的，也就是这一架直升机，它为什么可以讲到说世界上速度最快的这个直升机呢？因为我们来讲说，第一个它是使用同轴对转螺桨，那它就没有后面平衡这个转距的这一个
螺桨的部分，但是它后面有个推进的部分，所以它飞行的速度是会比较快的。那当然，网络上有非常多的网友说，这不是就是在效法这个美国的 S-97突击者式的这一个攻击直升机吗？那我必须这样讲啊。人类的智慧也不过就是如此。我们现在看到这一篇论文，这篇论文是1984年在国际航空科学理事大会发表的。那这一篇论文里面讲到了一件事情，讲到了什么？讲到了美国对转螺桨的这个部分，它也不是原始的来源，它是从英国来的。英国这一个专利是什么时候开始的？1907年啊。100多年前啊，你的专利可以维持这么久吗？你维持不了这么久，所以我们看到啊，这就是特别证明了，用这篇论文证明说，其实现在世界上各国用这种方法，其实一点也不奇怪。另外呢，也就是之前讲说，中国大陆现在在试飞这一种非常像鱼鹰机的这一个。轻转旋翼机，可是这种轻转旋翼机其实不像鱼鹰机，它像贝尔公司所研发出来的类似鱼鹰机的这一种轻转旋翼机。这种轻转旋翼机的优点是什么？它排气的时候它不会向下排啊，鱼鹰机可是向下排的。向下排的时候，如果陆战队员在进行着陆，那他们就是最热的那一群。然后，而且那个强大的风压会让他们如果他的绳索没有抓好的话，很可能会坠落。那现在大家提这件事情呢，其实对于中国大陆来讲，他早就已经做出各种论文的一个调研了。我们现在看到的啊，也就是轻转旋翼机接近航空母舰着舰的规划模型，意思是什么？中国大陆早就已经规划好这种装备，而且它连着舰，也就是现在大家讲说，有关于这个福建舰，它缺乏这种大型的运输机。对不起，我们刚刚讲的轻转旋翼机就是它设计的方式之一，而且它连所有的路径都规划好。你说这种飞机是假的？错，他们其实连它相关的流体力学的部分都已经完成了调研，所以现在才做得出来，跟美国的鱼鹰机不是同一个层次的，而是层次更高的，所以大家千万不要误解。请教一下永明老师。各位，接下来2个礼拜我觉得会是21世纪中美对抗强权竞争的关键期分水岭。一方面，美国作为世界的霸主，但是他无法在接下来的时间结束他发动的代理战争，也就是俄乌战争。然后呢，这个战争事实上对他的盟邦是产生重大的安全影响。如果真的有和平协议在乌克兰跟俄罗斯之间，那也是一个割土求和的方式。所以，美国的军事力量跟他的政治意志已经无法去结束一个他自己发动而影响他盟邦的这种战争。另外一方面，在93，你会看到在中国大陆北京的大阅兵，它呈现的是各式各样新型已经可以跟美国并驾齐驱的军武。在10年之前，2015年是70周年的抗战胜利纪念，当时有一个大阅兵，30个国家的元首参加，而那个时候中国的解放军的军事预算是1500亿美元。10年之后，它现在是2500亿美元。虽然美国是它的3倍，9000多，可是事实上这10年我们也看到，它在科技、经济、制造、工业能力上，以及整个国力的这个发展，军事力量是全体国力的一个展现。它的水面舰、船舰有370艘，这里面有140艘是作战舰，而且都是过去10年下水成军。它的飞机有3140架，这里面有2400架是作战机，过去10年成军。所以各位，现在在整个西太平洋，美国已经很清楚，这种区域的巨子，事实上它已经没有办法去做怎么样的平衡了。这个时候，我们台湾面临到你要采取所谓的军事预算达到我们 GDP 3.32%，
加上了退辅会跟海巡署是来到9500亿台币，大概是300亿美元。所以，然后呢，你呈现的这些项目，你怎么去做对比？台湾一定要深刻的理解到，你在两岸的情势跟第一岛链以及整个在西太平洋、中美的对抗，其实已经呈现倾斜的状态。这个倾斜，你看到上合会在93的8月31号会在天津举行，整个中亚、南亚的元首会跟得到北京去，东南亚大部分的元首也都会到北京去。韩国也派了他的国会议长去了北京。各位很清楚了，整个中美的这个情况，在未来的2个礼拜，我们会看到一个倾斜，至少在这个区域，我觉得其实大家要深刻的理解，而台湾现在身处其中最关键的核心点。好，我们先进一下广告哈。广告回来要讲的就是呢，其实中方他们下个星期要办一个上合会啊，这个也算是他们在今年度蛮重要的一个外交场合。莫迪，印度的莫迪，俄罗斯的普京，匆匆都会来。先进广告。好，我们讲的是呢，在下个星期，大陆这边天津要举办上合会。这一次的上合会呢，说是历来最大的一次哈。为什么？因为一次会有22国的元首来出席，包括了普京，包括了莫迪。习近平也说他会到现场来进行演讲。那这一次的这个聚会，除了一站出来，好，包括了白俄罗斯啊等等，通通都会来，还有伊朗的这个总统也会来之外，还有印尼哈，这个算是东协代表了，因为它是一个讲安全。彼此之间安全协防啊等等，这个上合组织嘛，以前讲反恐，现在讲安全，那大家就想问了，在这个前夕大家都要来，是不是在影射着美国威胁着世界和平的一个安全呢？习近平的这一场演讲呢，大家会非常的关注，因为呢，他同时据说应该会宣布中方支持上合组织高质量发展、全方位合作的新举措，还有新行动。那当然，他的那个双边会跟莫迪如何互动，跟普京如何互动，3个人站在一起的时候协不协调，这些都会是观察的重点。因为呢，现在在关税战之下，美印的状况并不好哦，很多还在卡住，还没有办法前行。所以呢，在上个星期我们看到王毅去到了印度这边来跟他们对话，可是前脚才刚走，印度后脚马上试射，说可以打击到全中国的一个导弹烈火5。他们强调这个烈火5上面是可以装核弹的哦。那大家就讲，你这个什么意思？是要再一次的来讲中印之间的不信任吗？其实大家就讲，他们2个这个和平是不是冷和平，是非常短暂，而且呢，这个状况随时有可能会更改的。那莫迪呢，下个星期他是要先去访日，然后之后呢再来中方访问。现在呢也说了，他们要跟法国一起联合设计制造战机发动机，也就是在军事上面，他从来没有想到要落下过。现在跟美国之间的这一些恩恩怨怨，最主要原因是因为美国指控他为什么你要一直去买俄罗斯的油，我就已经跟你讲了，不要买俄罗斯的油，你一直在那边赚差价哈，甚至呢。贝森特直接跟他讲，你这个叫印度式套利，还给了他一个专有名词。那他们也很直接的跟美国讲，我就是要买俄罗斯的油。第一，我年省1539亿元之后呢，我加工还可以赚价差，我到底为什么不买？所以呢，印度驻俄罗斯大使就跟你讲了，美国怎么反对没有用啦，我坚定不移的会继续购买俄罗斯的石油，而且我不会实施任何形式的禁运，等于就是我直接跟你硬杠了。印度的商工部长呢也直接说呢，我们处理跟美国的贸易方面，我们保持开放。
还有自信，开放的心态来处理。反正我就是这样，你要谈，那我们就来谈。其实呢，在关税这一战，美国有的时候你会发现了，他跟原本好的这些盟友，又或者原本的兄弟，还是亲兄弟明算账的，包括了加拿大。加拿大目前是先取消了对美国的报复性关税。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呢，现在有一些符合现行北美自由贸易协定的美国商品免除关税。那我们希望能够来回应美方，因为美方呢，其实他们稍早的时候有确认关税豁免，也就是所谓的你来我往。加拿大的卡尼呢，也已经跟川普通电话了，他们的外长彼此之间呢，也来做会晤。这个领导人的首次通话，其实呢，顶有意义的，因为川普说什么，我很喜欢卡尼，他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卡尼其实也很上道啊，好，我取消了，你马上就取消，你不会跟我硬杠嘛？但等于说彼此之间是可以谈的，生意上面是可以谈的。但是之前卡尼其实对于川普是比较硬的哦，那选举的时候讲的很硬哦，现在他会怎么样来跟美国之间重新建立关系？这个大家后续要来看。而在先前，他跟中方释出了比较多的友善讯息，现在则传出他们的省长要直接到中国去说服北京取消对油菜籽的征税。好，毕竟呢，这个也算是中方一个大买家，那希望不要征税，让我们彼此之间能够呢好好的你来我往。好，现在生意真的不好做啊，关税问题真的会影响很大。请教一下彬哥了，在生意在商务之外，其实呢安全问题这一次很难得看到了上合会的元首级会议，中国、俄罗斯、印度排战。其实上合会它年度都会举办嘛，所以这个当然是对中国大陆来讲是一个外交上面一个很重大的这样一个机会。那他当然在里头会宣示很多他今后的态度，也希望上合会的这些成员大家能够共同努力的方向。那显然现在对中国来说，美国自己在自乱阵脚，自己搬石头砸自己的脚，而且他是对全世界各国用关税来进行这样的一个战争。所以这对中国大陆来讲确实是一个大好机会。我一直觉得川普其实大概是中国崛起的一个救命恩人，就是他生怕中国崛起的不够快，所以大陆网友笑他川建国。对啊，就是中国崛起的本来速度就已经很快，现在川普显然嫌他不够快，那要再加速他的进步，再加速他的扩大。所以呢，他现在给中国大陆制造一个大好机会。因为他很容易就会吸引到世界上跟他同仇敌忾的这些国家一起来。那特别是，就算现在普丁去了，你西方跟美国你也没什么好说嘴，因为你美国自己跟普丁也见面了，所以就没什么好讲。所以在这样的状况下，我觉得情势当然相对对中国大陆是比较有利，所以他会再积极去在上合会再扩大他自己的影响力。那当然，印度始终就是一个很趣味的国家。他经常他的一些逻辑跟一般惯有的逻辑都不太一样。那他最近又试射了这个导弹，当他试射这个导弹真的就是在威胁中国大陆吗？我也不认为了，我也不认为。我觉得更重要只是展现他自己的力量而已。那印度一直对自己的力量很有自信，只是呢，我听到他又准备要跟法国合作开发下一代战机了。对，我就恭喜印度了。这个大概又是一个30年计划，可能他们的下一代就有机会看到这个东西成功啊，因为法国本来就是一个慢郎中，很多东西就慢慢磨。那印度更慢，那这两个慢的比在一起的话，我觉得这个又是一个至少20-30年的伟大计划，大家就慢慢看它什么时候会实现吧。那对印度来讲，这样子缓不济急的计划真的符合它的国防需求吗？那印度自己要去想想看啊。那倒是在买俄罗斯石油这一块方面，因为这个实在让印度赚太多，所以他实在放不下来。那因为我觉得他自己大概也评估，好嘛，就算我放掉了俄罗斯石油，让你美国降低对我的关税，可是你也不会降到0啊，你搞不好还是会抽20%几的关税啊。那对我印度的产品都销到美国去，我的成本还是大幅提高啊。我能够赚的未必很多啊，还不如我在俄罗斯这边是本来就是摆明赚钱的地方，实打实的赚了。对啊，所以我觉得这是印度不想放掉的原因。而且我一直觉得，就是说莫迪大概也在赌你川普到底能够撑多久。
因为关税这个东西对美国自己也会造成非常严重的压力。其实现在在美国国内已经慢慢开始浮现，美国的物价已经开始飙升了。那卡尼也想撑，可是说真的，加拿大的条件实在太糟，因为他太多东西都要跟美国合作，他完全依赖跟美国的贸易，所以他实在撑不久，所以他现在就开始往后退。所以全世界就是这样，实力证明一切东西。毕竟加拿大跟它的贸易这个依存度很高嘛，大概6-7成。那这个印度来讲的话，他就觉得，我还可以跟别人做生意啊，我好像比较有办法撑下去。那就要请教一下永明老师，您怎么样来看印度现在大家觉得说跟中方之间是冷和平吗？我先讲上合会哦，上合会是现在全球南方，特别是欧亚大陆一个最重要的组织了。它刚开始的时候，其实只是中国、俄罗斯跟中亚5国的反恐合作，到后来变成在议题层面变成安全合作，现在到经济合作。对。然后呢，从成员原来的7个，现在涵盖了几十个，包含伊朗、印度啊。这些中东的国家都在里面，所以它从就是中国、俄罗斯、中亚、西亚、南亚、中东，现在都在上合会里面，叫上海合作组织。因为当初签这个条约的时候呢，是在上海，所以你听到上海合作组织，你就知道谁在主导，中国，而且是连接欧亚大陆的安全跟经济上的合作，谁最有能力贯穿这整个区域、这整个几块次大陆的结合呢？中国，不管是一带一路，还是商业，还是贸易。那现在中美之间的比较，如果就 GDP 而言，名目 GDP， 美国是将近来到28、29兆美元，中国是20兆。那第4呢？德国4兆。印度4兆，日本4兆，所以现在是中美2国竞争的这个体制。而联合国的报告告诉我们，到了2030年，中国的制造业是全球产值的45%，美国只剩下11%。那美国现在希望它的这些制造业能够回流，这是一个正确的政策的方向。可是以美国的这么高的成本，再加上错误的关税政策，因为大概10月开始，高盛预测整个高关税就会反映在物价上面，那可能就会出现通膨啊。然后呢，中下阶层、基层的这些美国的老百姓生活会更加的困苦。现在一个大麦克套餐在美国大概是多少钱？知道吗？15块到18块美元呢。我们台湾一个大麦克套餐是169块台币，5.5美元。美国是我们的3倍。可是你要知道，在美国吃麦当劳，其实大部分都是基层的这个老百姓，而都已经贵到是3倍的价钱，而可能还会更高。那现在所有的沃尔玛就开始说逐渐的要涨价，所以美国的经济现在面临到一个非常严重的考验。而在军事上、在地缘政治、在外交上跟中国的竞争，特别在这个欧亚大陆跟这个西太平洋这个区域呢，其实是越来越辛苦。那我觉得我们台湾一定要深切的了解到，在这时候你如果还是要依美亲美的话呢，而你的政策又没有办法跟得上川普，那是不是上反而是消耗你双倍的这种耗能，跟你的政策上的显现你政策上的无能呢？请教一下小舰长。20号的时候，印度试射这个烈火5号的这个弹道飞弹啊。那其实现在大家有一种说法，也就是这中国跟印度之间是不是一种冷和平？大陆的外交部长王毅刚走，你就试射，但是大家不要把什么事都捏在一起讲。为什么不要捏在一起讲？我看到我们手上的他的这一个通报是什么时候发的？他是在8月15号就发的。那有关于王毅外交部长他是什么时候宣布说要到印度的？是8月16号宣布的。所以不是所有的事情都捏在一起讲就是对。那我们看到他这一次是为什么要试射？大家可能会有很多的疑问。其实他在去年的3月11号也做过一次试射。他为什么要不断的试射？因为如果按照现在这个现在我指的这个，也就是烈火5型的这个弹道飞弹，它现在只能带3到6枚的一个弹头。它在试射它是否可以
携带更多的10到12枚的弹头。那当然，我们讲说，如果按照它的攻击范围，可以包含全中国大陆。可是呢，事实上来讲，我们是不是应该画另外一张图呢？中国大陆到底有多少的弹道飞弹涵盖印度？那其实我们讲到，东风31、东风41，以及这一次不知道会不会出现的东风51，其实通通都涵盖印度啊。所以我们这样讲啊，也就是大家不必在这边见洞灌水，欲缝插针。其实印度现在就是在亲美的路线上面遇到了问题，所以他才开始修正他的路线。大家午安，我是严莹，欢迎来到新闻大白话。接下来这1小时国内外大小事，要用您听得懂的话说给您听。而在现在的时间是下午的3点钟，在今天呢，其实全台所有的公民都可以去做公投的投票，好，呼吁大家等等，还有1个小时4点前都有投票的机会。我们现在介绍一下这1小时来宾，首先要介绍是资深媒体人谢涵斌，主持人好，大家好，以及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杨永明，燕莹好，各位朋友好，还有前海军舰长吕礼诗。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今天的这个核3研议公投投票，它的主文是说，在安全无虞的情况之下，你是否同意让核3研议？在现在网络上面，其实有非常非常多的二创影片出现。我们先来看这一个。Without energy, there's no industrial growth, and nuclear is an excellent option. The scam of the century. You will not approve wind or farmer destroying solar? 1-2，那就是我赢了，不是表决多数赢就可以，不是这样哦。好，这个当然就是有一点把原本的这个再拿出来拼拼凑凑一下。可是这个是最新的，为什么？因为昨天我们看到了黄仁勋下飞机，然后待1天快闪，下飞机之后就讲了有关于核能议题，他认为核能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而这一路上呢，你也看到了，包括了川普，他也特别强调，他认为太阳能发电这个是一个世纪的大骗局。甚或呢，在这一次所谓的公投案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送水哥也被做进来做二创影片。杰森路途辛苦咯，来喝口水歇一下。Thanks, I was just getting thirsty. 叫你喝你还真喝，无聊至极。你以为喝水会有什么荣誉勋章吗？哇，送水超人，你又来送水啦！谢谢你上次送的水哦。你赶紧走开啦！就是你把我变成这副模样，赶紧消失，我不要给你镜头了。好，这一段大家又想起了当时那个送水哥送水到国民党部党中央前的那一副情景。其实呢，黄仁勋昨天来啊，除了说有回应媒体提问之外，他说最重要的是要去拜访台积电的魏哲家，还特别强调投资台积电呢是聪明的人。对于川普说，如果要补助的话，那你就必须要拿股票来换，要让美国入股。他没有正面回应了，他就讲说啊，其实一般聪明的人，大家都想要当台积电的股东啊，等等等。大家开始在说，这个其实还真的很会讲话，甚至呢有人怀疑，那这个时候来是不是也会讲一些川普他的想法来呢？因为昨天呢，我们来看看这个政府所提出来的明年度预算。还真的就跟美国讲的一样，我们今年的国防预算突破了 GDP 3%，而且达到3.32%。这个呢，它不是最后的高点，因为赖清德讲了，国防预算到2030年之前，我们会拼到 GDP 5%。哇，那是1.8兆啊！大家开始在问，花这么多钱，那美国到底是要卖什么给我吗？那你有这么多钱？到底为什么？其实加薪也是可以算在这个费用里面，国防预算里面。那为什么这一次不给国军弟兄加薪呢？这个消息听到最开心的人是谁？可能是川普吧。台湾现在呢，美国学者开始在讲这么一个事情，就是如果他写如果我们被川普出卖了该怎么办？甚至呢，已经讨论到这个命题上，叫做赖清德如果台湾被川普出卖了，他可以做这些事情。外交政策呢上面就特别提到了，说呢这个不难想象他觉得这一些的内容我们可以开始讲啊，说什么美国的半导体产业啊，国防开支太少等等等，美国不应该为了一个千里之外的岛屿冒险开战，这些其实都是川普讲过的话，所以大家开始会在问他对于台湾守卫护卫我们的
到底有多大的决心？甚或呢，现在防务新闻美国媒体的报道，他们强调有一个美国陆军将领警告，面对对岸与日俱增的军力，美国需要重新学习如何在太平洋叫做边战边退。你会想问不是啊，你要退，确实啊，有生战力现在我们在讲了嘛，美军有生战力通通往后退嘛，他们把弹药往前送嘛，但这个边战边退，他们全退完了，那台湾呢？我们守在第一线上面，我们会怎么办？而这一位说跟台湾民进党非常好的一个老朋友波顿啊，确实赖英文时期呢很常来到台湾来，那近期呢其实去年吧一样也有来台湾，他其实呢是川普时期的国安顾问，第一任时候的国安顾问，但后来2个人呢就是闹翻了，他还出了一本书，里面有好多秘辛，结果现在传出了说呢 FBI 在清晨的时候拿着搜索令去搜索他位于华府近郊的住家还有办公室，要调查到底有没有涉及在他2020年出版的那个回忆录当中泄露机密。那这个举动呢就让大家想说是不是川普出手了？川普的讲法是我早上才看到，我一无所知。但是呢这一位方恩格他就特别提到了，从美国来的他，当然呢，他跟共和党这一边也蛮熟的，直言啦，在他看波顿是很挺台湾的，但是也很亲绿营的。那现在他想问的是，赖清德跟外交部，你现在有要跟波顿做切割吗？又或者啦，其实他最近频繁的来到台湾。大家想讲的是，我们跟他站得那么近，那也知道说呢，他跟川普其实不好。那现在我们该如何自处呢？网络上开始在问川普校长要发车了吗？莱尔校长说：“哎呦，你也懂啊。”这个真的是有点麻烦哈。回过头来请教一下彬哥，你会怎么样来看？在今天核3演绎公投，有非常多的2创影片一个一个产生。是。这几天我们看到，其实什么2创、3创，各种各样五花八门的影片都出来了。那当然，大家看了大部分都是会心一笑。那可是我也必须说，今天到目前为止看起来投票的情况并没有特别好。是，对，看起来投票并不是特别踊跃。所以，如果我们今天就是到最后的结果是根本连门槛都达不到，那怎么样去跟赖清德还有全世界去展示说台湾人真的需要核能，台湾人真的需要改变我们的能源政策，所以我觉得剩下最后这1个小时不到的时间，大家赶快有机会的话，还是赶快去投票吧。对啊，展现一下你的国民的应尽的义务。那黄仁勋其实已经讲过非常多次，他就是认为核能是一个好选择。他认为就是他需要核能，为什么？因为台湾一直叫黄仁勋来台湾投资 AI。那如果台湾连基本的能源都没有，请问一下，人家来投资什么？他新预算还有 AI 10大建设嘞。是啊，那你10大建设就没电，那请问一下，那玩什么？那什么都不能玩啊！我们已经讲了1万次了，就是太阳能跟风电它就是不稳定啊，不是我们不喜欢绿能，而是它现在还不是一个够稳定、够便宜的能源，所以我们很难去用它嘛。所以这就是目前面临的症结，在现阶段我们好像很难拒绝核能这个选项。那可是赖清德政府、民进党就是要跟全世界对着干，因为他几乎是完全违背全世界的潮流。那现在川普也这样讲啦。那请问一下，你到底还是准备要跟美国爸爸硬干吗？那如果你要选择跟美国爸爸硬干，特别是前2天他们的发言人吴峥居然说，难道你要跟着川普一起走吗？我真的觉得现在到底是什么世界啊？你讲的是他在讲那个就是他说认为太阳能是世纪大骗局的时候。对啊。所以我就觉得，那我们现在到底是该以美还是不该以美？那民进党你就说句话，你看是到底希望我们怎么走嘛？你们过去就叫我们不要以美啊，那现在我们想要跟着美国，你就叫我说你难道你要跟着他走吗？那到底是要怎样？可不可以告诉我们你们的决定到底是什么？那老实讲啦，赖清德把国防预算提高，当然是为了满足美国的需求。可是说真的，我们又不是北约成员国，我们为什么要比照北约的标准？我就觉得很奇怪。然后台湾真的提高到了5%就能够保护台湾吗？美国就愿意保护台湾吗？这个学者葛登说赖清德可以做这些事，你知道他的建议是什么吗？他的建议其实很简单，就是第一个大幅提高国防预算，提到5%以上；第二个大举投资美国。在我看来，这个人不是在教赖清德，这个人在害死台湾啊！因为即使台湾做了这些事情之后，
美国会给台湾安全承诺保证吗？好像也不会啊。那为什么台湾要做这些事情？你投资了这么多，让台湾的经济停滞，把台湾的未来全部交付在一个人家不愿意承诺的东西上面，这不是很危险的一件事吗？台湾难道真的没有其他的选择了吗？所以我觉得这些学者，你到底是来帮助台湾，还是来害台湾的，我都不知道。这真的是非常危险。像波顿，我不会演波顿过去一直很坚定支持台湾，他立场是很明确，可是问题来了，他也是川普非常讨厌的人，这也是非常明确。那今天他被搜索，当然到现在为止还没有要起诉他，然后也没有说到底是因为发生了什么内容事件，对，到底什么原因不晓得，收了什么东西也不知道。那川普就是一副我也是看报纸才知道了，我不晓得啊，对吧？他可以装傻，但是我们能吗？你不要忘了，从川普还没有当选之前，一直到川普上任到现在，我们专门请川普讨厌的人来。请问一下，我们到底在干什么？我们真的准备跟川普对着干吗？这样会危及到台湾现在的安全啊！拜托赖清德跟民进党要醒一醒。请教一下尤明老师，我现在越来越觉得，川普的政策在他的半导体供应链完全回归美国，要建立一条龙的供应链，然后特别面临到在台湾的台积电是这个整个政策当中的核心中的核心。它不会满足于那个1650亿在亚利桑那的6个厂家、2个厂家、1个研发中心，它其实要掏空台积电。美股入股这个做法大概只适用于就是英特尔，但是在台积电、在三星事实上美股入股，美国的资金入股并不容易产生大的影响力，但它的影响力可以别的方式啊。所以现在他就是担心，如果一旦地缘政治台海发生冲突，台积电在台湾对美国的半导体会产生严重的影响。所以很清楚嘛，护国神山现在已经被人家慢慢一个一个的移走了。那越来越多台积电上下游的厂商都到了德州，到了 Arizona， 环球晶也投了40亿在美国。因此这个时候赖清德在做相反的事情。他不只是支持台积电在美国的投资，他也断掉台湾继续发展半导体产业最重要的能源的根据，那就是稳定的电，而且是绿电。你现在风灾都吹走了所有这些绿油油所建的能源，这些所谓的光电厂，那但是呢，核电你如果不要的话，你还能够去支持台积电继续的扩厂吗？所以到底赖清德政府是在支持台湾的台积电留在台湾，还是说是鼓励他前往美国呢？我觉得这个情势越来越清楚。同时，国防预算也是如此。美国现在对台湾基本上已经从战略模糊变成战略退缩。因为他在问日本、澳洲、韩国，台海发生战争，你们会不会军事援助？这3个国家很诧异。那你自己先告诉我，你会不会军事援助？对，他自己在做战略退缩，从韩国、从冲绳再移转他相关的这些军事设施跟部署，要求这些国家增加军事预算，要求台湾增加国防预算，就很清楚啊，要你顶在前面。他自己呢，他说距离9500英里离台湾，而两岸只有60英里，他怎么来得及援助呢？这川普自己讲的，而卢特尼克同样讲。9500英里，60英里，台积电离大陆太近，你有没有听懂？就很清楚嘛。那这个战略退缩，某种程度已经变成是不是要放弃台湾？所以掏空台积电，放弃台湾，是不是现在美国真正的政策呢？因为他在军事上没有办法去跟大陆在西太平洋、在第一岛链做对抗了。93的阅兵，中国的军武的展现。就会呈现这样子的发展的趋势。我们在台湾一定要深刻的了解自己的未来、自己的选择。好，2026国防预算达到9495
亿元，这占 GDP 的3.32%。那确实就如了赖清德他所说的，有超过3%，之后还会飙到5%。其实如果说啦，就是花了这个钱，真的能够保住台湾的安全，那大家就觉得，那就是我们的这个代价嘛。可是来请教一下小舰长，你怎么样来看预算增加之后，大家其实真的想问的就那一句话：我们真的安全了吗？我们先看到那个赖清德总统说，他要在2030年之前，按照北约的标准，将国防预算提升到 GDP 的5%。那这 GDP 的5%是谁说的？我们来看一下，其实他就是那个柯博基说的。柯博基在他担任这个国防部的政策副部长的时候，他之前他就已经说台湾要5%。那这个5%呢？如果说以现在的标准来讲，我们现在还差了1.68%。那有关于说有军事装备的部分，为什么大家会有刚刚像主持人这样的一个疑问呢？因为我们现在买的多半都是单兵个人的装备，我们有买这些载台吗？其实没有。我们上一次在买载台的时候是什么时候？是川普1.0的时候啊。川普1.0的时候，我们买了F-16 Viper， 那之后其实海空的载台就都没有买到了。那大家可能会把 M1A2 给算进来，可是 M1A2 其实它都是已经那个假想敌都已经推进到滨海，那近海的时候你才能使用的装备。至于 HIMARS 那 HIMARS 这个装备，我们现在是不是很少在乌克兰战场上面听到这个装备？为什么？因为其实在1年多前，华盛顿邮报就已经报道了这一些美军新式的装备，例如说 HIMARS， 然后例如说这一个神剑的这个榴炮的这种系统，其实都遭受到了俄罗斯电子战非常强烈的一个电子攻击，所以它其实目标跟他要攻击的位置，跟他实际攻击的位置相差了可以到10公里之远啊。那意思也就是，其实根本没有准头。所以现在乌克兰反而用回以前的装备，他不用这种新式装备，因为新式装备反而他可能付出的更多啊。这个其实也就是我们讲到说，我们现在都买这些个人装备，可是我们买个人装备的话，我们有想到说，这样子一直买啊，其实难免的失去准头，而且我们未来的经济发展到底是在哪里？为什么？因为我们如果来对比去年来看啊，去年第3大项就是经济发展的部分，第4大项才是国防预算，但是我们比对今年的第3大项已经变成国防，经济发展已经变成第4项了。意思是什么？意思就是未来经济发展，我们的这个台积电不但是被偷被抢啊，那然后呢，未来在哪里都不知道。也就是我们未来的产业政策，如果没有预算变少了，我们真的知道方向在哪里吗？好，其实呢，就作为台湾人来说啦，当然呢，大家会认为安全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但是呢，大家也不想要变成了在两方争霸的时候当中被拿出去牺牲砍头的棋子。等一下回来，我们就要聊一聊，其实呢，现在在中美大战当中，第一岛链已经出现了一些纷争，等等来了解。